这我们回归3年嘞，我们在一起5年，只能出国过2次。我没有想到我会来韩国这个地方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就觉得韩国就是逛街吃东西的地方，就还好啊。你觉得我会喜欢韩国吗？会啊。我们敬请期待吧。现在入境韩国都要先扫 Q code， 是他们的防疫声明。他刚都说 Q code， you can go。单押。一出来就先用美金换韩币，再换一点，等下我们交通要用。已经除完了，我们完全不知道要除多少。他提议我们10,000。我的睡觉熊宝宝熊，其实蛮可爱的。来 B1 这边买票。买到了去明洞的车票，17,000韩元。机场这间超市，来韩国就一定要什么香蕉牛奶。刚刚看到我们的公司已经到了。明洞是明洞，嗯，这是行李吊牌。他直接问我们是住哪一个 hotel。超级甜。香蕉味好重，很像那个小时候会喝那种调味果汁牛奶那种，现在就觉得甜甜。一百年老，我就慢慢到明白了。卡梅达，我第一次讲卡梅达成功。这是我们住的环境，很多吃的，感觉像住在西门町里面，它是比较干净的西门町。So if you have time, please take a look around at third floor and fifth floor. Finally, do you need some explanation about your room so that you won't have difficulty staying? 他刚刚那一串讲解太猛了吧？那个英文，我觉得他英文好像比我好。我也觉得他英文讲得好好。他说这边的创办人是 actor， 这可能是他剧照。我们来 run tour 一下，一进来就是哇，有个我很喜欢的浴缸。除了浴缸以外，它还有干湿分离，然后洗手台，很有质感的一间。摸摸看，干净的哦。而且它 mini bar 其实蛮多东西的。对，它好多哦。而且就是它有说的是 free， 这么久哎，好气泡。然后还有这个韩国很有名的那个蜂蜜坚果。哇，好赚哦！两个晚上40万，一个晚上5000啊。终于走到了明洞小。看起来没有排队，让我们犹豫了一下。我们的第一餐就交给这个了。你看它这个米其林，不会是假的吧？它不会自己画的吧？哦，这看起来很好吃。饺子超大，饺子有4个，然后刀削面跟肉燥。这个1万1，这个1万，差不多各250块，不十个啦，10个25块。啊，好饿，快点。第一餐，吃泡菜。哇，很辣。我以为韩国当地是那种超级酸的。它不是、哦，这个我觉得已经是台湾的中辣了。哇、哦，它分出来了，红屁股爆掉了。嗯，那是火面，好吃哎，很饱满，然后皮薄馅多，对，包很多汁，葱肉的感觉。那种，面我自己觉得很好，你煮的应该也是，也很好吃啊，跟你煮的一样好吃。我觉得应该是要这样的，真的吗？然后再用一点肉燥。嗯，加的好好吃哦。现在是下午4点多，快5点，很多路上的摊贩都开了。这个就是夜市啊。买衣服了，衣服大概可能打折的都落在500，当季的可能落在1000多。这间 Ed Second 还蛮不错的，8秒蛮快的，不小心被吸引。我也买了一件，跟我一样8秒。就决定要买了，很平价哦，推推。虽然不太会用到什么现金，但是我们还是换一点备着用。你这间汇率多少？4.18。我要去南山塔，我的耳朵超比你摸耳朵。我们要去南山塔路上会遇到一个岔路，你会想往左走陡峭的，还是往右走平坦的呢？也是有人会徒步走上南山塔，也是有人会这样，但是我们是不可能的。今天有个电梯。你出了就 round trip， 20,000。今天要去，它在左边对不对？
哇，大家一进来就要站到最靠左的地方，就会看到最好的 view。Let's go。楼梯到南山塔，这其实已经很多锁了耶。大家的恋情不知道都还顺不顺利呢？多少情侣都想把对方锁在这里。看你要不要？我不要，把我锁死吧！刚刚在这边拍了很多张，这个 view 不错。这边有爱情锁，又有一个城墙，又有首尔塔，这边拍非常好，非常推荐哦。我刚请那个两个马来西亚人帮我拍照，以后也可以找他们哦。好勇敢！如果有遇到他们。然后是可以现场来买票，但是他说这边有人可以打75折，大概800块钱又买到了。好啦，那我们就准备登上这个首尔塔，又叫做南山塔、神阶巨塔。哦，要先下来再上去，是不是？蹲得越低，跳得越高嘛。越暗的地方越亮，越暗的地方越会有色狼。我要，哇！哇，这边营造的蛮好的哦，而且都没有人哎，里面是。我们一直待到晚上，是太阳下山呢、啊。从白天看到夕阳，再看到天黑。我查今天天黑大概是6点半。我们就这样等到天黑了，首尔的夜景还不错啊，但是就我跟台北还是蛮像的。他们说最漂亮应该要去乐天塔哦，45楼的，这是几楼？这条路好傻，这才7楼哎，这条是7楼，那么高是7楼，跟我们家一样啊，7楼。这里边尿尿还可以边看首尔的夜景，这种感觉比外面还漂亮。好美哦！我们一致认为，如果来首尔塔的话，你要看到最漂亮的夜景，不要在观景台那层，你要走下来到厕所这边看这边的夜景，超级漂亮，而且这边还有椅子可以坐，这样才是最好的 view 哦。那我们回去了，我们要来吃这个，第一天晚上来吃这个王妃家，有很多人哦。我们进来王妃家，很多韩牛，还有一般的好吃的，就点的比较多人的部位的话是这一个雪花牛排肉，还有这一个酱牛排，它一份肉不会很多，是一个人吃一份半肉。芝麻叶包肉，拌一拌。哦，都会帮你料理。芝麻叶对我来说有点味道太重。牛大胜猪肉，试看看海鲜煎饼，它很薄，料很扎实，分量很多。为什么要拍照？就是看的是 YouTuber， 不是啊，笑死！那就给他看评论，好像换面，闻到一下，他们也有在玩打卡送面。好吃吗？好吃，跟陈姐有点像，很水的凉面，偏汤的凉面，调味就是像泡菜这样，酸酸的。几碟那个麻豆酒，我以为是一瓶的，我来了一瓶。应该是小米酒，吃这个配肉这样很爽。我们两个要把这一壶喝完了，所以这一壶可以倒到9杯，才1万块。对，根本就没有醋。你数1、2、3、4。不行啊，这每种也是，虽然很饱了，但是我等到了鱼板，没办法，下午来都没有鱼板，还是吃一个。5000是鱼板，你要的吧？鱼板有多大嘞？多大？我脸还大，我眼睛很大。都已经在喝一点点汤，就换汤煮汤了。那太好了。最后在民众晃就差不多了，今天就结束了，拜拜。拜拜。你给我个小苗条，조금서툴지만이해줘